important important， 重音要清晰，声音对了耳朵才会记住，发音是听力的地基。第二步，不要背单词，而是背一句完整的话。It's very important， 这个很重要。It's important to rest， 休息很重要。Family is important to me， 家庭对我来说很重要。记句子不要孤立的记单词，因为句子才是交流的最小单位。第三步，马上用。从今天开始啊，你生活里所有的重要全部换成 important。这件事很重要 ，This is important。健康很重要 ，Health is very important。家人很重要 ，Family is very important。哪怕你慢一点，也要用出来。你这一用啊，大脑才会认定这个词儿是我的。讲到这里啊，很多人都会问了，老师，那自然拼读呢？词根词缀呢？有没有用啊？有用。